好，更多中东的话题来看到，巴基斯坦的前总理伊姆兰汗在传出与军方失和之后呢，不仅遭赶下台，甚至被以贪污定罪入监。而随后，巴基斯坦呢大选将至，当局打压伊姆兰汗以及他所属的正义运动党，力道更是有增无减。伊姆兰汗30日才因为泄露国家机密被判刑10年，31号又因为贪污罪再加了14年。参与选举造势的民众随着音乐起舞，带动选前团结气氛。巴基斯坦国会大选将在当地时间2月8日登场，各方政党都在加紧跑场。但2年前还位居最大党的巴基斯坦正义运动党，现在却难在街上看见任何造势场合。आज साइपर केस का जो डिसीजन आया है, उससे नाइंसाफियों के रिकॉर्ड टूटे हैं। एक बोगस केस जिसको इस तरीके से चलाया गया कि उसमें पहले दिन अरेस्ट गैर आईनी गैर कानूनी तरीके से हुई, उसमें चार्ज गैर आईनी गैर कानूनी तरीके से हुई।去年8月遭巴基斯坦法院涉贪定罪的前总理伊姆兰汗，30日又再遭到法院判定泄露国家机密有罪，再多10年刑期。紧接着31日，他又因为贪污罪被判14年刑期。而同属正义运动党的前外交部长古瑞希也同样被判违反泄露国家机密法，遭处10年徒刑。在街上抗议政府滥权、进行政治迫害的示威者遭到警方驱赶，而正义运动党的党工也因为之前在法院前示威而遭到逮捕。एडवांस में मैं फिर भी अपने सारे फॉलोअर्स को, पीटीआई के वर्करों को, सपोर्टरों को, कैंडिडेट को, अपने वेलविशर्स को कह रहा हूँ कि तहम्मुल और बर्दाश्त और मुश्तैल ना होना, मायूस ना होना। आपका कप्तान स्ट्रांग है, इंशाल्लाह वो स्ट्रांग रहेंगे, वो नहीं टूटेंगे। 而在先前与巴基斯坦互相朝对方领土发射飞弹和进行无人机攻击的伊朗，29日派遣外长至巴基斯坦首都伊斯兰马巴德，试图化解双方紧张关系。ایران و پاکستان هیچگاه مشکل ارضی و اختلاف مرزی نداشته‌اند و این یکی دیگر از نقاط افتخارآمیز و روشن تاریخ روابط دو کشور هست. 双方在会后表示，未来会加强安全合作，协力打击两国境内威胁对方国家安全的武装组织。但就在同日，巴基斯坦与伊朗边境的俾路支斯坦省发生了一起枪击案件，9名巴基斯坦人遭到武装分子射杀。目前仍然没有团体宣布是这起事件的主使。华语新闻发言之综合报道。互甩美国白宫的最后通牒，委内瑞拉痛骂美国佬。导火线就是委内瑞拉原本今年的12月要举行新一届总统大选，然而反对派候选人马杜罗却被最高法院取消参选资格。美国多次表达抗议都没有下文，30号又对美国重新实施制裁，限制美国企业跟当地的矿业公司互相往来做生意。没有想到这个举动如同是火上浇油，严重触怒美国政府。国会议长德里格斯更是当众羞辱美方，这让双方关系更加恶化。Ahórrense el lapso, yanquis de mierda. 委内瑞拉国会议长罗德里格斯30日在万众瞩目下隔空向美国开枪，因为华府30日宣布对美国重施制裁，限制美国企业与美国矿业公司业务往来，而这一切都跟委内瑞拉预计在12月举行的总统大选有着密切关联。由于美国最高法院至今仍维持判决，剥夺反对派总统候选人马查多的参选资格，促使多次呼吁美国恢复马查多竞选资格的华府日前发出了最后通牒。They've got till April. They need to make the right decisions here and allow opposition members to run for office and release the political prisoners that they're holding right now. 没想到白宫发言人科比这番话却如同火上浇油，让罗德里格斯以及美国当局气炸了。Kirby,
Métete tu ultimátum por donde te quepa。事实上，美国国内对立双方前不久才好不容易达成一项和选举相关的协议，因此美方在去年10月解除了对美国的部分制裁。现在双方却再度因为候选人的争议导致关系闹僵，而委内瑞拉当局如今怒火中烧。在这个局面下，人民想要一场公平自由的选举，恐怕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华语新闻是不是综合报道？我们持续关注香港中国化的现象。自从2020年香港实施国安法之后，政府不断打击民主派势力，导致人才不断外流。如果您刚加入寰宇全球新闻，马上来了解香港扩大打压不同的声音。现任特首李家超31号更宣布，开始要进行基本法第23条公共咨询，等于是扩大港警对于叛国等罪行的执法权。简单来说，香港的罪犯港审其实就等于在北京审。学者分析，23条如果通过，将会进一步阻绝香港跟外部的关系。但您深入看，香港不演了，越来越中国化。香港特首李家超30日召开记者会，对外宣布香港政府将展开《基本法》第23条立法的公眾諮詢，並要求立法會盡快通過。我希望我哋可以盡快完成第23條立法，將呢一個一直纏繞香港26年嘅問題寫上句號，等我哋可以盡早全神貫注，聚焦拼經濟、拼發展。虽然李家超表示，《基本法》第23条与送中条例无关，犯法者不会被移至中国受审，但23条中打压内部异音与限缩言论自由的条文，也形同是中国通过的港区国安法的扩大版。Hong Kong have already longed for Article 23's legislation after 2019 and incidents. So I think. Publicly, I think we have a strong support. 基本法23条立法咨询文件共有9章，其中罗列5大罪行：一是意图损害中国在战争中的形势而协助交战敌方的叛国罪；二是修例扩大删或离叛的对象，从远警扩大至所有公职人员；三是扩大国家机密的定义。将经济和社会发展与科技发展等等都纳入会触及窃取国家机密法的范围内，而4则是防止公共基础设施遭到恶意破坏，最后则禁止任何人或是外國政治組織透過境外活動破壞香港事務。都冇留意過呢方面，因為屋企個電視都已經擺咗幾年都冇開過啦。根據美媒報道，23條建議中有許多灰色地帶。意味着未來在香港表達支持台灣立場，也有可能會被視為叛國行為。而有法學專家表示，23條恐怕會擴大對外國政治組織的定義，將與外國政府有關係的企業納入，如此將繼續加速外國企業搬離香港的趨勢。寰宇新聞方一之綜合報道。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這一節的寰宇大話題。我們要帶你來關心一下，意大利跑車製造商藍寶堅尼再度掀起了話題耶。好，什麼話題呢？美國前總統川普向來給大眾多金的印象嘛，其實他的汽車收藏呢也不簡單哦。他曾經入手過賓士的 SLR， 還有邁拉倫跑車，以及呢1956年勞斯萊斯的 Silver Cloud。以及有这个特斯拉哦，很多款的车，包括雪佛兰2011年的收藏呢，它的范围非常广，好，涵盖了什么呢？涵盖了限量超跑啊，还有美式肌肉车、电动跑车以及英国的豪华座车，哇，非常的多元哦。不过日前呢，在拍卖公司当中呢的拍卖会中，好，以110万美金，大概是台币3421万元哦，高出4倍一价。这是什么呢？就是将川普过去曾经拥有过的1997年款的蓝宝坚尼给售出了。好，川普入手之后呢，其实经过好几次的转手，他在2002年的夏天的时候把这辆车出售，但是呢，2016年的时候又被人发
现说，怎么出现在拍卖网站呢？大家似乎不是买来开的，因为这辆车它的总里程数只有24836公里，其实不算是太高的。那么据传呢，当初原厂其实并没有推出这一款颜色，但是呢，就是念在跟川普的好交情，所以愿意为它客制化，甚至还在车上呢留有一块特殊的名牌，这名牌上面写上了川普的名字以及车款还有年份，让这辆车更加的独一无二。不过呢，说到兰博基尼是以生产超级跑车为主。25年前，它没有被这个奥迪收购之前，每年其实只销售几百辆而已。但现在呢，有了这个 Urus 的休旅车加持，有60%销量其实都是靠它。去年呢，就卖出了6087辆，也造就公司整体的年销售破万辆，这个惊人的水准出现，这是公司60年来首见的。好，市场预期呢，整体的销售表现即将会再创高峰，预计10年之内有机会再往上推升到13000辆左右。而且近期呢，兰博基尼还有新焦点了，也就是跟劳工达成了协议，在不大幅削减工资的情况之下，他们缩短了工人的工时1个礼拜左右。好，也成为了欧洲第一家提供每周只要工作4天工作制的汽车制造商。其实呢，全球汽车业的劳工最近都开始支持了缩短每周工时的一个运动。美国汽车工人联合会呢，就在美国这边发起了罢工活动，主要呢想要提高工资，也要求每周的工作32个小时。因为呢，目前呢他们的工时远远超过40个小时，大家都蛮累的。而另外呢，兰博基尼就打响了第一炮。如果说采用2班制的话，那么每年他们会节省22个工作天；采用3班制，则是可以节省到31天。好，以上就是这一节的寰宇大话题。国会龙头之争，民众党第一轮将一致推举黄珊珊，若未顺利产出，民众党的8位委员将全部不参与第2轮投票，也让院长的选战出现了多种剧本。有没有可能为了不让韩国瑜当选而民众党选才去投黄珊珊呢？对此，赵少康说，应该不太可能。我们会推出党团的成员黄珊珊，正式成为台湾民众党所推举的立法院院长候选人。民众党宣布面试结果，决定不投蓝也不投绿，推举黄珊珊出来参选。对于民众党的决定，前中广董事长赵少康似乎不太意外。就是我觉得对民众党来讲，这是他们最好的选择了啊，因为像以前也是小党都是投自己人嘛。8张选票都要投给自己，不当小蓝也不当小绿，就被外界解读等同保送国民党的韩国瑜。那这也没办法，因为国民党加起来就54席啊，你民进党就是51席嘛，那形势比人强，那和你为什么不民进党这个席次多一点呢？啊？不过票还没入轨，也传出各种剧本。剧本1，如果民进党决心挡下韩国瑜，所有人票投黄珊珊，那黄珊珊就会当选立法院长。剧本2是3党第1轮都投自己人，第2轮民众党不投票，在蓝营没人跑票盖错的基础下，韩国瑜顺利当选。而剧本3，万一蓝营有人跑票，民进党游锡堃就有机会续任成功。招数很低啦啊，就是为了不让韩国瑜当选，什么烂招都用。我相信早上院长投出来，假设是韩国瑜，那下午我认为国民党肯定应该还是会去找民众党这边去做一些协商。下午副院长有没有拿到，对他们俩可能没有那么重要。虽然民众党推出黄珊珊挑战院长宝座，但是不是真的保送韩国瑜，就看投票前蓝绿白怎样合纵连横。欢迎新闻陈世雄、柯俊、王君宏、单清淮台北采访报道。民众党今天宣布推黄珊珊参选立法院长，这让国民党韩国瑜当选院长的几率大增。国民党中常会上，中常委也纷纷向新总召傅崑萁道贺，但是绿营这里倒是笑不出来哦。党团总召柯建铭就痛批蓝白沆瀣一气，共同沉沦，更说民众党团总召黄国昌讲的话颠倒看就好，国王的新衣不是新衣了，要民众党不要再演戏了。一进场满面笑容，蓝营中常委频频向傅崑萁祝贺，因为民众党自推黄珊珊参选，让韩国瑜当选几率大增。党主席朱立伦再强调，祭出最严格党纪，一票都不能跑。明天是一个里程碑，把我们政党的力量表现出来，每一票都呈现在国人的面前。我们国民党会祭出最严格的党纪，绝不容许任何的跑票。
眼看立院龙头这一仗就快打赢，国民党也继续释出善意，未来立院愿意展开蓝白合2.0，能够忠诚的做反对党，国民党深刻的表达这个祝福，甚至召委的选举，我们都愿意释出最大的善意，来跟民众党全面的来合作。不过另一头，民进党团两大巨头总召柯建铭和游锡堃早早被传出有嫌隙，这回似乎也看法不一。这段时间来，他只是在演一场，声量很大，然后呢戏剧张力很大，但是结果大家都很清楚他在讲什么话，那就保送韩国瑜嘛，这很清楚嘛，那是沆瀣一气嘛，共同沉沦嘛，尊重我们的尊重，因为我们是民主国家嘛。那会不会觉得有点真心换绝情的感觉？没有这个问题，派系所绑架，没有这回事。游锡堃连任几率渺茫，要阻止韩国瑜当上院长，只剩下票投黄珊珊。不过柯建铭怒呛不可能，这怎么有可能？不要我们很清楚吧，就是刘院长跟蔡副院长，我当时的话，你用电脑看就好了。我的新衣已经不是新衣，也不要再演了。柯建铭3句话不离，虽然民众党绿白撕破脸，游锡堃连任机会微乎其微，蓝绿立院战场，国民党有机会先声夺人。欢迎新闻林博翰、叶玉娜台北采访报道。现在很多物价开始蠢蠢欲动了，那为了让民众安稳过年，行政院就协调了各大卖场推出了平价专区，像是油、罐头、泡面、饼干等等，从吃的到用的各项民生物资都有折扣，就是让民众过年不伤荷包。拿起商品仔细看了看，物价贵桑桑，精打细算不嫌麻烦。农历年倒数，先来补货。年假在家懒得下厨吗？现在一整排的泡面肠通通祭出促销，各种口味都有折扣，任你挑。不想出门，人挤人，满汉大餐轻松美味，炒菜炒肉必备沙拉油，买1送1，而米饼还有巧克力、加滴滴、齁桂泥，再看看拜拜要用的罐头也有折扣。这一段时间他们在促销，所以真的比较便宜一点但是一般市面上的东西都是往上跳。另一头，春枣、鲜蔗糖，长辈最爱，家庭必备品，卫生纸每串便宜10块。春节期间满150还送你折价券。年关将近，那民众采买年货以及送礼的需求相当的旺盛。那我们特别设计了这个平价抗涨专区，那包含了米啊、盐啊、油，还有卫生纸等等的相关的民生物资。那特别呢有推出了这个相关的促销活动。迎接农历新年，就怕有业者趁势喊涨，行政院出手，不只成立物价联合稽查小组，包括全联、家乐福、爱买、美联社以及丰康超市等，通通都设立优惠专区。几包泡面，还有油、米、盐，这是台湾的习俗，很方便，便宜有啦。推出平价专区，全力平稳物价，帮民众省点荷包，欢喜迎新春。环宇新闻张翔宇、黄轩轩台北采访报道。国道客运已经近18年都没有调整运价了，不过近年经济比较困难，所以公车客运商业同业工会全联会向交通部提出了调整案，目前的涨幅是倾向落在7%至20%左右。民众背着大包小包搭上客运，客运是很多人过年过节回家的交通工具。但是客运票价连续18年动涨的记录，可能要被打破了。平常就很少坐客运所以我就搭高铁，交通也比较没有办法预期会不会塞车。客运相较于高铁或台铁，仍然是比较便宜的选择啦，我们是可以接受它稍微涨价。公共汽车客运全联会指出，国道客运经营困难，过去几年陆续有向公路局提出成本和运价检讨。在今年1月初也再度提案，希望票价部分3排座椅的要调涨20%，4排座椅则是要调涨7%到10%。不过针对此案，公路局表示，政府单位及专家学者评估后，还是待实际资料佐证补件说明，再做后续审议。现阶段中长程的疫情以后，为了吸引乘客回流的话，建议是不是政府可以票差的补助转乘的部分，例如说像台北基隆、台北桃园这个，我们是建议说
民众多多使用 T 巴士。春节搭乘客运到底会不会提高票价？公路局说明，还需要再等相关资料补充核定之后，才能有确定答案。欢迎新闻林伟凯、杨格、罗北瑶、高雄采访报道。要过农历新年了，换新钞要注意喽！已经有银行开放换新钞服务，央行也指定8家金融机构，包括了台湾银行、土地银行、中华邮政等456家指定分行。从2月1号到7号，民众可以把握5个工作天换新钞。如果没有空跑一趟银行，到 ATM 也可以领到新钞。今天要做什么交易？我要领新钞。好，跟您借一下身份证。民众到银行柜台抢先询问换新钞，因为下周就要过年了，要拿新钞包红包，厚厚的新钞拿在手，特别喜气。提前来就不用人挤人，那过年就是换新的钞票，就是包红包给长辈。就也比较喜庆，然后也比较体面一点。中央银行指定8家金融机构，456家分行，包括台湾银行、土地银行、合作金库、第一银行等等，还有中华邮政公司。2月1号到7号5天的工作日可以换新钞，100元每人限换100张，200元、500元、1000元的面额则是酌量供应。要特别注意，8大公股银行只有兆丰银行不是央行指定的换钞银行，只有少量供应新钞。下礼拜就要过年了，那新年新气象，一定要拿新钞包红包，象征焕然一新，喜气洋洋。新的一年，新的开始，新气象，新希望，还是早一点来比较有希望换得到。每年都大概会比平常再早一点，对，因为也是因为上班没办法像大家可能那个时间都卡在银行这样子。除了8家央行指定的换钞金融机构，如果没有时间临柜换新钞，中国信托、台湾银行也有提供 ATM 的新钞提领服务。另外，渣打也可以提前1天临柜换新钞。其实基本上只要是我们的客户都可以到我们的银行去做兑换的动作。那我们是即日起连换3天，到这个礼拜5为止。新年新气象，民众可以尽早找寻附近银行换新钞，不用等到年前人挤人。欢迎新闻吴志恒、邱子玲台北报道。为了防止缺药状况再发生，食药署和国内大型药商合作，推出药品市场监测系统。今天正式上线，预估能够掌握至少70%药品，让药师能够上系统轻松查询库存。而另外一方面，在农历春节期间，不少医院跟药局都会关门不营业，慢性病患者也能够拿着医师的处方签，提前领取药物。这个花是一个2天吃半颗的。仔细核对药品种类还有数量，就怕出了差错。春节期间，不少药局或是医院都会暂停营业，也因此慢性病的患者注意了，现在可以提前先领药。好像有提前可以领了，提前10天了。以台北市松山区这间药局来说，除夕营业到中午12点，初1到初4都休息。但全台有772.8万人使用慢性病连续处方签。如果上回领药给药天数用完日落在2月8号到14号之间，将会面临停药。因此1月29号起，持医师处方签或是慢签就能提前领取下个月药品。有我们处方签其实早就都拿好了，所以做很多万全准备。我妈妈有那个糖尿病啊、高血压，我们都要准备。另外，药品市场监测系统正式上线，药师只要点点滑鼠就能查询药品库存。去年台湾诊所的部分，还有药局的部分，缺药缺得挺严重。这个系统开始运作以后，应该大部分的诊所跟药局都会去注册，掌握台湾药品应该70% 以上的盘商。他们的库存量。药师工会也透露，目前有9家盘商已经加入系统，会陆续增加到12家。未来社区药局还有诊所都能够轻松查询药品库存，防止缺药情况重复上演。环宇新闻张小雨、黄轩轩台北采访报道。海军春巡操演今天上午登场，现场就模拟敌军登陆。我们来看海军的表现。发挥，快速机动。接获指令，敌军朝港口而来，准备发起登岛作战。海军飞弹快艇紧急出海进行反制。之后，接续就会有射。
雄风飞弹机动发射车在陆战队掩护下于地面待命，准备朝海上目标攻击。陆战队也准备搭乘突击艇出动，但这回可不是只有官兵演给我们看，记者也首度随船体验，感受 M1洞沟突击艇的性能。那现在有官兵正在帮我来检查我的这个安全带，来避免发生危险哦。这个安全措施要非常的严谨，因为等等的速度会非常快。 头盔、救生衣着装完毕，突击艇启动，依序驶出左营港，重头戏就要登场。出海后，突击艇跟在布雷艇旁边执行布雷演练。返港时 M1洞沟一个大转弯，超刺激，接着就是加速的时候。 加足马力，全力冲刺，全艇的媒体记者嗨起来，体验贴背感。海军春巡操演登场，有别于以往看着官兵操作，这次媒体难得坐船，了解陆战队官兵的辛劳。M1洞沟快艇出海，主要是实施海军各式舰艇的前哨，例如尖兵的任务，帮我们的主力战舰的舰艇部队掀起扫荡。 这回海军春巡模拟敌军登陆，海军运用无人机等新式装备提前获知，并以联合火力打击，展现多层次及多波次的战力特性，捍卫台湾的海疆。华远新闻宋俊、李炳强高雄采访报道。 台南新化老街曾列名全国最美历史建筑老街，不过去年警方利用科技执法取缔违停，影响了商家生意，也造成当地业者强烈反弹。而今天交通局决定要让科技执法退场，警方表示是因为评估过目前交通秩序已经充分改善，科技执法设备已经没有必要性。 都有罚单呢，我也要收到呢。民众在抱怨的就是台南新化老街上的科技执法。新化老街两旁常常有汽车、货车临停，影响交通秩序。因此，去年3月实施科技执法，车子只要临停超过3分钟就会吃罚单。 根本都没有人来了啊！大家每家的生意真是一落千丈，所以当然科技执法拿掉，我们是乐观其成。短短150公尺的老街，不到1个月就开出1000张罚单，渐渐的民众游客也对新化老街敬而远之，街上的店家们当然也是叫苦连天。 没想到警方在1月5号就取消了科技执法，并说明交通秩序已有改善。在老街附近，假日也有开放新化国小及国中，分别37格以及87格的汽车格位。新化区公所周边也新增了50个汽车停车格，划设了汽机车的格位，事故有降低。 违规情形有降低，停车秩序也改善了，不需要再透过违规停车的科技执法设备来维持当地的停车秩序。货车进货，那或者是客人来，不可能说能够在他的限定时间3分钟之内就完成。市政府有划装卸货格，对，好，那这一点其实已经对我们来讲有解决我们的问题。整体的停车量，其实这是比较急迫的事情。 业者为了商机的强力反弹，似乎牵动着在老街临停到底能不能取缔。短短不到1年的时间，让科技执法只能悄悄退场。华远新闻陈彦蔚、杨阁、刘北瑶台南采访报道。重磅消息，我们寰宇一把抓的播出时间要做更改了，原本是晚间10点，现在改到晚间9点，请观众朋友一定要多多支持我们寰宇一把抓。